我们这一次课和上一次课呢是学习第10章掌握。现在呢，我们学习第10章的第5节、第6节以及第7节，都是关于布朗运动的。布朗运动，我们大家应该知道一些吧？在高中的时候就说过，花粉的布朗运动是吧？就是给你一杯水，然后往里边撒点花粉，拿个小机器去看，放在你屋里也可以吧？然后去看里面的花粉的运动。它的运动呢，哪怕你的水是在这静止不动的，你放了很久，但里面的花粉依然在里面震动，是吧？而且它的运动，可以从这儿运动到另外一个地方去，然后运动的方式呢是随机的，一会儿跑过去，然后一会儿就换一个方向。这种运动就是布朗运动。哦，你可能会想，我们不是在学热统吗？你怎么就跑到布朗运动去了？为什么我们在热统里面要学布朗运动啊？我们想想，布朗运动导致那个花粉那个粒子做布朗运动的原因是什么？是由于那个水分子对它进行碰撞，而对它进行的这个碰撞，为什么会对它进行这个碰撞呢？是因为至少是因为它受到力了，是吧？我分子对它有作用力了。那这个作用力为什么要跑在这儿，跑到我们的统计里面来了？我们回想一下，我们在统计里面说，我们所有的热流行量都实际上只是统计平均值，是吧？好。而且在第10章的第1节里边，既然统计平均值呢，真实的值肯定相对这个统计平均值就有一定的掌握啊。在第10章里边的第1节，我们学到这些掌握都满足一样的规律是什么？掌握的大小德尔塔什么什么的平方的平均值等于，或者说正比1的负什么什么德尔塔什么什么的平方。这个意味着我们这个掌握是高斯分布，而如果这个掌握是高斯分布，意味着我们这个掌握是随机的。好，有着这个随机的掌握，那你的这个随机的掌握的体现就体现在这儿，布朗运动上来了。布朗运动上面的那个分子或者说粒子，它受到的就是随机力而导致它有这个布朗运动的。好，那我们下面就开始学这个布朗运动。这个布朗运动一共分3节，包括第1节是布朗运动，第2节是布朗运动的动量，第3节是布朗运动的应用。这布朗运动的这个分子啊，或者我们不叫它分子，叫分子太小了，我们叫这个粒子。布朗运动做布朗运动的这个粒子，我们可以想象的就是这个花粉。这个粒子，它既然在里面做布朗运动，那它就受到了一定的力的。这个力，我们就可以用牛顿第2定律写出来。ma 等于 F。不过这个时候我们把这个力写成2部分，一部分是小 f， 一部分是大写的花 f。这个大写的花 f 呢，是表示外场的力啊，这个是外场的力。然后小写的那个 f 呢，是随机力。这个随机力就是由于
如果是水里面的那个花粉的话，由于我的水的随机运动，给了它一个随机力，也是碰到它，碰一下，对它一个动量的改变，然后再碰一下，又有一个新的动量的改变。而第一次碰到这个花粉和第二次另外一个水分来碰到它，这两个之间没有关系，它是独立的，所以在这儿就表现为随机力。但是这个随机力啊，它虽然受的力是随机的，但是这个力本身是跟你的运动相关的。所以这个随机力实际上要分成两部分的，一部分是如果你这个粒子运动起来了，这个运动会受到阻碍。虽然它本质上也是一个随机力来碰撞的，但是如果你运动起来了，你在你的运动的坐标系里面来看，就是有很多分子迎着你撞过来的。所以如果你是不动的，你看着各个方向随机的，但你动起来了，你会看着撞你的分子很多就是从前面到后面来的，也就是说你会受到一个阻碍你的力。这个力呢和你的速度成正比，所以有一个负的阿尔法V出来。这个阿尔法V你可以想象，我们在实际生活中很多这样的例子，比如说那个下雨，天上掉下那个水滴，在往下走的时候，它也是受到了空气的一个编织力，反过来，以至于当它下落一段时间之后达到了平衡，它下来的这个受到的重力和反过去的这个阻力之间达到平衡，所以它下来的到我们落地的时候，基本上是匀速直线运动了，不再做加速了。还有水里面鱼，那个鱼它在那儿走，它也会受到阻力的。这样是为什么它要设计成一个流线型的？这样的话，它可以那个受到的阻力小一些，运动得快一些。你看它没有把自己变成一个立方体，是吧？立方体它在水里面走不动，人家一下就把它吃掉了，有生命态，吃掉的就不存在了。还有那个设计的天上飞的飞机、经常跑的汽车，这些都是流线型的，它就是为了让这个阻力系数阿尔法足够的小，但是它都必须满足这个阿尔法 V 的啊，它都必须满足这个，就是你的速度越大，它受的这个力是越大的。但是你要达到更高的速度的话呢，你是尽量的减小阿尔法，而不可能说我是把这个规律给否决掉，你没有办法。减小阿尔法的方法就是两个，一个是受你的形状的影响，还有一个就是受你这个材料和外界，就是那个流体之间的相互作用的影响。那当然你可以改变你的材料和使得它们之间的相互作用变得弱呀，或者是就是撞你撞得不那么强。还有一个呢，最关键的是设计它的形状。这个形状一般就是像鱼的那种形状，就跑得比较快。所以我们的那个什么潜艇啊、运架那些东西都是设计的跟鱼差不多的。还有天上的飞机、飞艇什么的，也都是这样。当然你跑得慢的呢，你就设计的胖一点；你要跑得快呢，你就设计的瘦一点，然后就看起来就好像跑得快一些。我们的动车都设计成这种形状了。原来的火车根本没考虑这个啊，它就是怎么方便才怎么走。那动车跑得太快了，它就在考虑这个空气的阻力，也就是这个地方也是。当然，这个规律另外要提一点，就是这个规律，它如果你的速度太快了，很可能就不是这个依次方向，非线性量也会出来的啊。就这个负的阿尔法 V， 它后面还有那个贝塔 V 的平方什么，这种高阶项就要出来。好，这是那个跟你的运动相关的这一项。还有一项呢，就是纯的随机力。这个纯的随机力就是作用在你上面，它没有一个整体的效果，整体上平均起来是等于零的。好，这个纯的随机力，它我们叫 F。
叫这种正常的 f， 因为我们这儿主要就是要关心这些随机力，所以把它写成正常的。这 f 它的平均值是0。有了刚才分析，那我们刚才的那个牛顿第二定律就可以改写成下面这种形式了，就是把上面的这个小 f 这个随机力变成两部分，一部分是负的阿尔法微，一部分是 ft， 那个是外场的定律。好，这个式子我们就有一个名字叫朗日万方程。朗日万方程是布朗运动的核心方程。这个方程里边主要3项，一项是受得力 ma， 一项是编织力，一项是随机。另外一项我们在这儿我们把它忽略掉，就是外场的这个力我们把它忽略掉。我们假设没有外场，比如说你的花粉里面你放花粉到水里面，它基本上就没有外场受得力，就没有外场，它就是受到后面的这个编织力和这个随机力。好，这是我们的出发点，我们的那个朗日万方程的出发点。下面呢，我们就来解这个方程啊。我们解方程干什么呢？我们把这里面不是有 x 吗？我们把 x 给解出来。好，上面这个方程要解出来，我们用下面这个。我们用下面这个中间结果 x 两点可以写成右边这个形式。当然你有点看不出来的话，你就把右边那个减号搬到左边来，就看出来了。好，这个式子对于它来说，你看 x点实际上就是这个 x 平方 dx 平方 dt。这个大家应该没有懂啊，也就是把右边往左边走一下就出来了。好，对于这个式子，我们下面呢把它都乘以一个 m， 对于这个式子都乘以 m 乘以之 m， 那就这个就变成下面这个了。然后你再把左边这个带过来，左边这个 mx 两点xx 两点乘以 m。好，那对于这个式子，你把 x 不要变成 mx 两点就是 ma 在这儿，所以你把上面这个再带下来，把 x 提出来，下面呢就是这个东西带下来，变成这个样子。再注意到我们 x 点是在这儿 dx 平方 dt 啊，这儿少了一个平方啊，没有，是就是这样的。就是 dx 平方 dt， 那个 xfd 是照抄的。好，我们就有了它到它这样一个等式，这个等式是朗日万方程的一个变形。下面呢，我们来关心一件事情，就是我对这所有的进行平均，我看看平均值。前面我们说过，这都是随机力啊。随机力所产生的效果，那当然你要看绝对值的话不方便，都取平均值。好，取平均值，这个比如说这里面有 dx 平方 dt，dx 平方 dt， 注意对 t 没关系，它是平均值是看不同的分子做的平均，不同的粒子做的平均。所以这个 x 平方的平均值就可以写成这个 d 啊，把 d 拿走掉，这是 x 平方的平均。当然你不能再那个你不能再往前走了啊！你不能把这个平方这个平均值拿到平方里面啊。我们前面知道的 x 平方的平均值和 x 的平均值的平方是不相等的。还有这个一个是 x， 一个是 f， 这两个之间没有关系啊。一个是位移，一个是外加的力，外加的力那个跟你到底在哪儿是没关系的。所以这两个没有关系，就可以写成它们各自的平均值。基本我们知道它的平均值是0的，所以这个也等于0。顺便说一下 x 的平均值等于多少？也是0嘛。它原来在这儿，让它可以倒数走，但倒数走的平均值还是0。
还有一个就是我们要用到统计力学里面的内容了，就是1/2mx平方mv 平方，这就是一个平方项，一个平方项就等于一个1/2kt， 所以1/2mv 平方的平均值就是1/2kt。啊，好，有了这样一些结果，我们就把上面的这个和这个这两个取一下平均，各自打上平均值的符号。打完了之后，这个有的就给消掉了，像这个等于0的消掉了，这样。还有这个1/2kt 也就写出来了，都有1/2这个东西。你再把这个式子整理一下，也就是说把这个拿到左边来，这个等于0。下面来看一下这个等于0的这个方程。这个方程是一个关于 x 平方的平均值和2阶常微分方程，所以很容易，它是有解的，很容易可以写出它的解。它的空解的形式就是这个样子的，比如说这个方程里面 x 平方的平均值可以写出来，写出来因为是2阶的，有两个常数 c1 和 c2， 那这个 c1 和 c2 我是可以把它写出来的。关于常微方程写它的这个基本常数，我们知道要不用边界条件，要不用初始条件把它给印出来。我们这儿用初始条件，我们这儿没有边界条件，初始条件。初始条件，比如说 t 等于0的时候，最开始这个 x 怎么样？和你在原来的地方都，所以 t 等于0的时候 x 等于0，那么这一个等于0，这个等于0，然后这一个等于1，是吧？也就是说 c1 加 c2 等于0，就在 t 等于0的时候，我可以知道 c1 和 c2 之间的关系。消掉了1个2个。好，我们把这个拿到这里来啊，放上面，把刚才 c2 换成负的 c1。好，初始条件不止这一个，还有一个是 x， 我还有个 x 的导数啊，时间导数啊，就是速度 v 在时间等于0的时候，那个时候还没有人碰它，所以那个时候它的速度也是0。没动是吧？所以在 t 等于0的时候 ，x 一点也等于0，x 一点也等于0，那我就可以写成0等于 x 平方的平均值的1。对，这个取平均和取时间的导数是可以交换顺序的，可以拿出去拿进来。所以这个你对它取一下之后，会有一个 x 一点出来，它等于0，所以这整个的都等于0了，所以没有问题。那 x 平方的平均值的导数，这个用在这上面的话，那你就是对这个东西取一下导数呗。这个东西取导数，这一项就是它，这一项呢就是它。注意时间等于0，所以这个等于0的放这儿，这一项就没有了。这个东西等于0，你就把 c1 也就给解出来了。所以 c1 等于什么？阿尔法平方分之2mkt。好，这样解出来了之后，你的关于 x 平方的平均值就出来了。这是说我的布朗运动在开始的时候，我放了一个粒子放在这个液体里边，放在水里边，这个花粉开始放在这儿，然后过一段时间，我看看这个花粉到了什么地方去了，那它的位移的平方的平均值的期望就是右边这个表达式。这个表达式我们可以看一下，有这样一些项啊，它跟时间是正相反的。当你时间短和时间长会有不一样的效果。时间长的话，你看这儿有2个时间的啊，
时间长的话，这一项就不重要了，那就跟它相关。时间短的话，有可能这一项不重要，跟它相关。那我们下面呢，来具体的分析跟时间相关的这一项。第一件事情我们要分析的是，在这儿出现了1的负 m 分之阿尔法 t， 这就意味着存在一个特征时标。这个时标就是把这个 t 前面的阿尔法负 m 倒过来，变成阿尔法分之 m。在这个特征时标以内，它是重要的；在这个特征时标以外，它是不重要的。到时候我们就根据这个时标来要它还是不要它，这是一件事情。第二件事情呢是这个时标啊，这个时标我们叫套的，对吧？这个套，如果说它是远远小于1的话，一般实际上这个套就是很小的了。这个套的时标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指的我的分子来碰撞你的一个碰撞和下一个碰撞之间的时间间隔。这个碰撞的时标是很短的。如果我这个时标很短的话，从这个式子上来看，我的 C1 也是很小的。C1 里面有一个 m 除以阿尔法，所以这个 C1 也会很小。C1 很小，这个只是作为一个我们要知道的条件放这儿，现在暂时还不用它。我们下面来按时间来分 ，t 远远小于套和 t 远远大于套来看。t 远远小于套的话t 远远小于套，在这个里边我们就是对它进行一下展开。这个式子就是1的负一个小量 ，t 很小嘛，一个小量。那这个小量呢，我们就可以展开成1、2、3，展开成3项到2阶，一个是它本身，一个是它的平方项。之所以展开到三阶是展开到3项，是后面的结果让我们看到的啊。你看展开到3项之后，你发现第一项和这个东西消掉，第二项和这个消掉。所以只剩下第3项。好，第3项呢就是一个正比例t的平方的这样一项。这个1/2和1/2消掉 ，m 和 m 消掉，阿尔法平方和阿尔法平方消掉，还剩下一个 kt t 的平方。所以剩下一个 kt t 的平方，这个 m 没消完，还是一个 m， 阿尔法是没有的啊，是不是 ？m 分之 kt t 的平方。好。从这个式子，你可以看一下，在特征时标以下 ，x 平方的平均值就正比于 t 的平方，也就相当于它在做匀速直线运动 ，x 对比于 t。这个在微观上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我这个花粉放在这儿，然后我有一个分子来撞它了，撞了它一下，它就有了一个速度。它就以这个速度再往前走，由于我的时标非常的短，所以还走到下一个分子还没撞之前，我就考虑这点时间。这点时间当然它就是匀速直线运动了。所以在这儿是 x 平方正比于 t 平方。那我们再来看，当时间很长的话，这就相当于一个匀速直线运动啊。当时间我考虑这个时间比较长的话，那我这个分子它就不只受一次碰撞了，它受了很多次的碰撞。上面这个式子呢，首先这一项肯定忽略掉，时间长忽略掉，还有刚才我们说了 C1 正比例这一项忽略掉，只剩下这一项阿尔法分之2kt，这个正比于 t，x 平方正比于 t 啊，也就是说你 x 的绝对值是正比于 t 的1/2次方的。然后它的运动不再是跟 t 成正比，而 t 的1/1次方成正比，这是一个普遍现象。这个现象在随机行走里面都会出现。所谓随机行走，就是你有一个
有一个粒子或者一个人站在这儿，叫 random walk， 也叫那个醉汉行走，就是你醉了，然后你就不知道怎么走，你就随便乱走。所以你在任何一个点，你都不知道下一步是往哪儿走的，是随机的。所以这种行走都会是但是你要做统计平均值啊，它的统计平均值都会和你所走的步数的开方成正比。你所走的步数，我假设你每秒钟走的步数都是一样多的话，那么就和你的时间的开方成正比。那这个就是 x 正比于 t 的1/2次方。好，我们这个结果放在这儿啊 ，x 平方的平均值正比于 t。当然了，它前面还有一些系数，我们稍微也看一下它的系数。一个是非 t， 一个是阿尔法。非 t 是温度，那就是温度越高，我这个走得越远。这个是容易理解的，对吧？我温度高，我里面的分子的热运动就大，就大的话，它就撞我这个花粉，就撞得厉害，所以它走的就远。还有跟阿尔法成反比，阿尔法是粘滞系数，粘滞系数就是拉着它不让它走的，所以你那个粘滞越大，它就走得越少。下面我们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这个问题。你想想，我刚才是一个花粉放在这儿，然后做布朗运动。对于这一个花粉来说，它是做一个就是像醉汉行走，就是 random walk 这种东西在走啊。但如果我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的话，我放的不是一个花粉，而是很多花粉放在这儿，然后我看着这每一颗花粉实际上都是走的那个随机行走。整体上来看呢，它就是一个扩散。我这儿有一个花粉，这个花粉你现在不把它想象成花粉，你想象成一滴墨汁了啊，一滴墨汁在水里面放在这儿，然后它就会慢慢的扩散。这个扩散的里边的微观机制，就是这里面的每一个粒子都在做布朗运动，做的随机行走，这样出来的。所以这个时候，我用扩散的方式来看的话，我就来看它开始在这儿，然后慢慢越扩越大这个过程。那这个过程我也可以用相应的方程把它描述出来，就是这个 J 等于负的 D 倒三角分。J 是指的说我这个扩散的流量，就是我在任何一个地方画一个链，我看看这个粒子在穿过我这个面的单位时间、单位面积穿过的多少。当然它有两种，它既可以往外传，也可以往里传啊，你不要往里的那个忽略掉。我所计算的是它的那个两者的差，就是径向外传的是多少。这个用 J 来表示，这个往外穿的，我可以很自然的想到，它和我的粒子数密度的梯度是成正比的。我粒子数密度有梯度，我才会有这种穿过，有流动。我要是粒子数没有梯度，粒子数密度没有梯度，那它往这边和往这边的是一样多的，我的 J 就肯定等于0。所以我这个梯度是决定着我穿过的多少的一个因素。另外，它还有一个叫 D， 它是成正比嘛，成正比前面再会有一个系数，这个系数我就叫 D， 这个 D 叫扩散系数。扩散系数表征着我这个粒子往外走的趋势大还是小，这个就跟我的微观的分子和粒子之间的相互作用有关系了。我前面只是那个正比粒子数密度的梯度，那就跟我是什么粒子没有关系，但是肯定跟我的粒子的具体性质是有关系的，那个性质就包含在 D。好，那我有了这样一个J的表达式，我根据那个连续性方程，
就是你如果是学过流体力学，就会最开始就会出现这个连续性方程。连续性方程就是偏温偏 T 加上一个那个流量的散度，应该是等于0的。好，连续性方程有了，我们把上面接的表达式带到这个连续性方程里面来，带过来就是以一个散度对这个梯度求的话，就是倒三角的平方，就可以写成这样。这个方程简单一点的话，我们把它改成1维，我们写成这个样子。这个倒三角的平方我就写成偏 n 偏 x 平方，我给写成一个简单一点的形式。好，就写成这样。这个是跟 n 关于 n 的一个方程，所以原则上我可以把这个 n 的表达式给求出来。这个 n 的表达式呢，它是 t 和 x 的方程，也就是我这个离子数密度，它是跟时间相关的，也是跟坐标相关的。首先呢，在 t 等于0的时候，我是知道所有的粒子都在原点，所以我让原点就是 x 等于0。那也就是说，在 t 等于0的时候 ，n 0啊，0就是时间 t，n x 0它是等于我的粒子数总的粒子数乘以德尔塔 x，x 等于0的时候，我就全在这儿。这个地方你不用担心那个粒子数本身啊。这个地方我这个 n 你可能还要除以那个，你可能还要除以一个体积，然后作为粒子数密度啊，这个关系不大。好，我就有了这个表达式，这个相当于是一个初始条件。我根据这个初始条件，再把上面这个方程给解出来，我就能得到 n x t 的表达式。这表达式里面含有一个外边的那个多维化系数，然后这儿呢是一个1的负4pt 分之 x 平方。我时间越长，就是时间越长，我这个量就越小，这个量也小。也就是说我在比如说我这个 x 等于0的时候 ，x 等于0的时候，我这个时间越长，大家都走了。所以我这儿就所有的粒子就越少。还有呢，我越远，我离中心越远，你看越远的话，我这个就越小，所以我的粒子就越少。那这就是一个解。这个也注意到，我是没有边界的。这个如果有边界的话，你时间要是趋于无穷的话，我应该得到一个趋于某一个值，趋于一个某一个时间值。我这儿呢？我是没边界的，你时间无限长，我这个密度就无限细，在 x 等于0，这大家一直往这一个往下。好，这是它的解。这个解我们干什么？我可以拿来计算一件事情，就是这个东西 ，x 平方的平面值，我可以计算这个。注意到这个地方的 n 它的意思啊，这个 n 的意思相当于是粒子数密度啊，粒子数密度，你要是把这个粒子数密度除以大写的 n 的话，它就表示什么意思了？就表示我这个粒子在某个位置的概率了。如果表示我这个粒子在某个位置的概率的话，我要求任何东西的平均值都简单了。你要求这个 x 平方的平均值，你就把 x 的平方放到这里面来求一下积分。只不过要注意，我这儿出了一个 n 啊，因为这个是粒子数密度，要除以 n 才表示概率。好，出了一个 n， 这里面呢 x 平方就是相当于求 x 平方的平均。这个x 平方的平均值很好求，你就把这个带到这里面来，然后对 x 求积分就出来了，它的结果是2倍的 dt。
所以很快就解出来了。这个求出来的结果，按理说应该和我前面求出来的结果应该相等，是不是？我这是用了两种不同的方法求的同样的事情 ，x 平方的平均值。所以这两者，就是前面那个式子叫10.584，这两个式子应该相等。应该相等说明什么问题呢？说明这个 d 和上面的阿尔法分之 kt 要相等。这叫扩散系数和粘滞系数，实际上说的是一回事儿。这个实际上是有点奇怪的啊。你想想，扩散系数是什么？是它想让我这个地方的东西往外跑的一个趋势，是吧？而粘滞系数呢，是我有一个东西要往外跑，它不想让它跑，往回收的趋势。一个是往外跑的，一个是往里收的，它实际上是一回事儿。中间的本质原因，因为它中间的本质原因是一回事儿，本质原因是由于我的随机力导致的。我两个都是由于随机力，我的扩散也是由于随机力让它扩散出去，所以这两个是一回事儿。好，这就是那个布朗运动。现在我们来看布朗运动的动量。这个布朗运动的动量有两部分，一个是它的那个扩散，一个是它的时间观点。好，现在呢，我们假设我们这个布朗运动开始的时候，我给我这个花粉有一个初速度，比如它有一个 p 开始的时候是有一个初始的动量的。我看看它开始动起来之后，它随时间的演化。但是这个也很容易啊，就是你让那个花粉掉下来，掉到那个水里面，或者说你扔一条鱼进去，然后看这个鱼怎么走。当然鱼太大了，你扔一条小鱼，看看鱼自己不动的话，看看那个水怎么对它作用，然后它怎么动。我们就看这个动量啊。当然，这个动量很显然它是受到了我的分子的撞了之后，它那个动量不是一个可以完全预言的一个量，它是一个随机的，就是我的随机力。那对于这种有随机力所产生的动量的改变，我也不能完全只是得到一个 p 随时间的演化，而是说看 p 的平均值，就好像前面我们看 x 平方的平均值一样。好，这儿我们也是要看这个 p 的平均值，出发点一样，还是从朗数方程出发。朗数方程说 ma 等于负的阿尔法 v 加上 f d， 最后 f 是一个随机。在这儿呢，我们是要看动量的嘛，我就把这个方程变成关于动量的方程。这个很简单，变成动量的方程。注意到这个就是 dv dt， 是不是 ？dv dt 乘以 m 就是 d p dt， 这个呢就是 v 乘以 m 就是 p， 所以这个方程你就变成 dp dt， 然后这个是 p， 然后这个 ft 还是要套。这个 t 前面有一个阿尔法，你要除一个 m， 这个阿尔法除以 m 就叫它伽马。好，注意到伽马就是跟阿尔法一样的东西，跟粘滞系数是一样的。好，这儿就有一个新的关于动量的朗数方程。我们下面就要求解这个方程。在求解这个方程之前，我们考虑一下这件事情。我们考虑这个力，就是那个随机力的时间观点。我刚才的那个力就是 ft， 不是随机力吗？我要看一下这个随机力，它在这个时间 t 和 t 加 τ之间是否有关联。但是你要写的话，
这个平均值啊，这个平均值实际上就是指的说，你第一个因子有 f1t 和 f1 加套，有第一你有 n 个因子，你把它们全加起来，然后除以 n， 这是按照定义平均值这个意思啊。好，我们还是看这儿，这个时间关联，随机你的时间关联。但是时间关联呢，如果说我这个掌握力啊，它是非常短的，它是随机的力嘛，这随机的力的时标很短，一下子来撞一下，然后没了。那等一会儿另外一个粒子又过来撞一下，又没了。这个时间很短的话，注意到我这个分子过来撞花粉粒子，和另外一个分子过来撞花粉粒子之间没有关系，他们没有商量好，是吧？所以这两个撞之间是没有关系的。如果没有关系，就意味着它们之间没有时间关联。那我就可以写成这个样子，我就写成 f(t)(f(t) 加套啊，它是可以写成一个德尔塔套的形式。只有你的套等于零的时候，我这两个是同一个事儿，所以它就有关联。不等于零的时候，那它就是两个不同的零，那它就没有关联，就等于零。当然，这个德尔塔形式它有个系数，叫2倍的 dp， 这是我命的，它叫2倍的 dp。那如果是这样的话呢，我可以得到一个什么？我可以得到 dp 的大小。dp 的大小就是它不等于零的时候，那可以写成 f 的平方的平均值。这是随机力的平方的平均值。f 本身的平均值是等于多少的？f 本身的平均值是等于零的啊 ，f 平方的平均值这个不一定等于，而且是不等于。好，这个放这儿啊。我们现在还是回到这儿，还是回到关于那个动量的两双方程。这个动量的两双方程呢，我们可以把它改写一下，两边都乘上一个1的杠分积，啊，这个也乘一下，这个也乘一下。乘一下之后有个好处，就是我可以把这个拿过来，拿过来之后变成这个东西，是吧？你就把这个一解开，就变成上面了。所以这个动量的两双方程很简单啊，一下就解出来了。这就是一个一阶的方程，当然很简单了。你注意到一个初始条件，就是 t 等于0的时候，它是 p0，那么你就把这个进行一下求积分就行了，然后 pt 就很快写出来。这个1的负伽马是在这儿的啊，它本来应该在左边，我把它拿到右边去，然后剩下的就是 pt， 还有这个对时间求一下积分。这个对时间求积分，由于我本来是这儿是 t 的，所以我把这个里边废积的那个变量就变一下，它实际上含义就是 t 的意思。哎，就写出来了，这就表示我的动量所满足的条件。当然，我们刚才说了，我们是要看动量的平均值的，所以我们就给它取一个平均值，这儿取一下平均值，这儿取一下平均值，还有这个地方取一下平均值。这个取平均值就是它，这个取平均值，你看这里面跟这个平均值没什么关系啊，所以就是它自己。这里面要取的平均值的话，就是这个 f 有平均值，但是你在这儿取一下平均值。这个 f 取平均值的话，我们知道等于0，所以这一项就没有了，就是这个就表示我的动量的平均值随时间的演化。它如果开始是有动量的话，这个动量是随这个时间衰减，而且这个衰减有一个时标，这个时标叫伽马分之1。我们前面还知道伽马等于阿尔法除以 m， 它是一个跟编制系数相关的量。你可以从这儿看出来，就是说不管你开始的初始动量是多少，它都会在伽马分之1这个时标里边把你的动量给显著的减下去。